还记得我小时候啊，念早上班的时候，有时候很早得去学校，然后我又起迟了，没时间吃早餐，我就跑到那个便利店啊，买1粒包来吃，有可能是大包、小包、叉烧包，或者呢是一个扣肉包。这呢就是我对扣肉包啊最初的那个印象。那福建五香扣肉包里头的3层肉啊，肥嫩多汁啊，经过道道工序，把多余的脂肪给逼出来，一口真的是难忘。而今天呢，我这个古早味侦探呢，就要探出啊福建五香扣肉包它的古早味。哎，Hello， 来 Hello， 你好。你好，来，请进。嗨，我是 Chef Nicholas， 我是一个私房菜厨师，我喜欢运用不同国家的食材来创造出各种各样的美味佳肴。古早味是让我回忆起和家人，尤其是外婆一起共进3餐时的美好时光。这就是你要给我吃的，对这个跟这个福建五香扣肉包有什么关系？有，我做一个颠覆版本的梅菜扣肉包。你是说那个梅菜跟扣肉都在里头？对呀、我对五香扣肉的印象不深刻，反而是外婆的客家梅菜扣肉比较深刻一点。哦，为什么呢？因为我外婆是客家人呢，她是当时日本侵略中国的时候逃到新加坡来，所以她煮的菜肴真的是很地道的客家菜。 OK， 那我得吃哈。你吃先，然后我慢慢解释里我先面的内吃，层。没有吃鲜的鲜不是很好吃。里面呢，其实用了自己腌制的梅菜，哦，然后用了清酒煮那个酱汁出来，再来用了这个 sweet potato， 还有栗子和那个马吉啦。哦，有麻吉的，对，这个是一个惊喜哦。第一个味道来的是梅菜，然后是包的那个味道，然后就是那个麻吉的那个甜味在那边。还有嘞，那个口感很特别啊，为什么你会把这个sweet potato给加在里头呢？因为 purple sweet potato 它本身对身体有益，再加上那个栗子的甜味，不会太 overpowering，它综合了梅菜的鲜味。听你这么一说呢，我觉得呢非常的欣慰，因为呢我觉得它是非常的细腻，它很注重这个小细节。因为我们今天要还原的福建五香扣肉包呢，它的制作工序呢是非常的繁琐。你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随时挑战呢。很好，首先要让你吃的呢是客家梅菜扣肉。哎，为什么要客家梅菜扣肉？哎呀，他们2个都有共同的扣肉，环环相扣。OK。哎，老板你好。大家好，今天我们要了解一下哦，梅菜扣肉的这个历史啦。讲这个历史应该追寻到大概有1800多年。哇，因为那时候我们客家是从北方迁移到南方来，所以他们有那种腌菜的手法带到南方，创造这个梅菜扣肉，只是200-300年的历史。那个就不叫梅菜扣肉，我们那只是叫梅菜焖肉。那么扣字怎么来呢？扣肉是餐馆里面所发明出来的啦，它有2个解析。一个解释是倒扣，对，你放在这皮向下，肉向上；另外一种好像扣针一样，排列一定要扣起来，不可以给它散掉。哦，就不懂哦，这个福建五香扣肉的这个扣的这个原理就跟这个一样。这个我就不知道了，我们要去有待发掘。好，哎，这样这道菜啊，它的这个制作工序是怎么样的？第一个流程就是新洗梅菜啦，是，然后拿去切，切了的话拿去炒，但是肉方面呢，就是比较多工，就是你要把这汤给它冷却了，拿去杀冻了，杀冻了拿去用酱油上色，上了色的话拿去炸，就是炸到差不多等7成熟。然后切片，切成片了，就是说拿去爆香那个蒜头，肉倒下去，也要放一点酱油的，糖跟绍兴酒。有没有加五香？五香没有，香料就完全没有。因为我们梅菜扣是要保持原汁原味。哦，原汁原味。所以你焖了之后就拿去蒸了是吗？拿去排列起来，是边就围那个梅菜，就拿去蒸。OK， 所以上碟的时候就好像这样子，然后就把它倒扣。
赖老板，我想问你一下，以前吃这个梅菜扣肉是否是有这个扣肉包的包子配搭，还是后面演变出来的？这梅菜扣肉配包的话，应该是最近好像模仿人家用包下出来吃啦。就好像那个福建五香扣肉包，就是用那个，比如说荷叶包还是什么。那你记不记得啊？你第一次吃到这个福建五香扣肉包是什么时候？这个应该说我在做这行的时候，可能我们每一个地方都会去品尝啊。是以前的味道就是带有药材的味道，好像桂皮、八角啊这些5种的药材拿去煮成一种香味出来了。哦，五香的原生其实不是五香的粉状，而是实体的。哦，不过这个五香粉其实里面是所谓的五香，还是有更多的香料在里面？对。真正的来讲的香料来讲就不止5种了，其实大大小小算起来10多种了。那最初的那5香是哪5香？桂皮、八角、花椒、丁香跟小茴香。所以这个是原先最基本的啦。最基本的，这个你一定要记住了。这我记得。也就是说，当你在还原的时候，你用的5香呢，只能用这5香。好 OK 的。还有啊，你认为啦，这个古早味的这个福建5香扣肉包哈，它有哪一些特点呢？早期的话，应该会说比较重口味，就是重油重咸啊，因为那个年代劳动力比较强啊，对，所以一般上都是认为吃多点油啊、盐啊，可以补充那个体力。是，所以今天呢，还好我们呢先来找这个赖老板哈，因为他跟我们分享了这个福建5香扣肉包呢，其实跟这个客家的梅菜扣肉呢有它自己的一个分别，对不对？一个是那个梅菜，对另外一个呢是一个5香的那个味道，对，五香粉那里。好，在这里呢非常感谢您。好，现在呢我们就要正式开始了哈。跟你讲有用没？我们先走啦。谢谢李老板，谢谢，拜拜。Hi Brian， 这是我们 Crispy Pork 馒头。哦，哇哦！为什么会颠覆我们传统的这个扣肉包呢？其实我从小很喜欢吃扣肉包，吃的时候那一只汁啊，全部流出来，很没有美感。OK。所以有一次我们去旅行的时候，去菲律宾就吃了当地的那个烧肉，然后我就觉得真好吃，我们就想把这个烧肉啊放在那个荷叶包里面，当成是我们新店的扣肉包。哦，对 ，OK，原来是有这样的一个故事在那边，好可爱哦，放在这个小篮子里头，好脆哦，这个皮，我感觉上啊，它好像是一个中式的一个汉堡包。因为啊，外面有那个包嘛，对不对？里面呢就是那个肉。当我这样子看那个肉的时候呢，感觉上呢，它好像是一个 Swiss roll， 外面的那个呢，肯定呢就是那个3层肉嘛，皮的部分呢非常的香脆，非常的好吃。你有感觉到那个咸菜有一点不一样吗？你们自己腌制的吗？自己腌，对。就是从一个菜里面把它变成是咸菜。对，那个扣肉还有那个 mix sausage， 中间的那一撮就是 mix sausage。对，也是我们自己来弄，自己来敲，比较有那个口感。里面还有 mix nuts， 好吃哦。你们听到哈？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烧肉整个制作过程吗？第一，我们要把这个 pork belly 弄干，弄干了，我们要把那个火把它烧掉那些毛啊，烧了用那个粗盐把它劈下去，然后我们要把它马上吸下来。过了，我们还要把它我们叫做那个 pork 过烧水出来，我必须要过盐，又再来盐。对，把它水分拿出来，水分拿出来了，我必须要又再擦，擦了我就过多一层的盐。最后我放一次醋，给它干了，我才进冰橱，过了1天。后来我们拿起来的时候，我们就放我们的 mix sausages 了，我们就把它滚起来。我们整个就拿去oven烤，必须要烤到45分钟。请问你们啊，你们的这个猪肉呢是用哪一国的猪肉呢？我们是用Indonesia， 因为我们用那个Indonesia 的没有那个猪骚味。我们的那个美乃滋就好像代替了卤肉的那个汁，给它吃的没有那么干。咸菜呢，就是有一点代替了生菜，对。
所以这道菜呢，就包含了就是原本扣肉包该有的一些基本的用料，不过呢，是一个完全不同的那个烹饪的方法呢，呈现出这一道美食。恭喜你们啊！这个真的做得很好。谢谢。吴老板，请坐，请坐。你对扣肉包的这个了解有多深呢？我从小孩子开始，我就一直在吃这个扣肉包，因为我福建人嘛。不过，当我真正要了解这个扣肉的时候，是大概在18年前，我跑到我们福建老家。我在厦门，我也看不到我们新加坡式的这个扣肉。我跑到福州，只看到那个红烧肉。结果我又跑去永定，它就是梅菜扣肉。连我从小到大都没有看到我的扣肉里面有梅菜的，又不对劲吧？对啊。后来我跑去同安，同安它就有一个同安风肉，因为同安它有一个别名就是银城，所以我们也称为银城风肉，也是整块肉，而是真正代表着我们福建菜的嘛。我就把它跑来新加坡研究。到有一天，我认为可以啦，这么丢了这么多次，也胖了这么多了，倒不让人家胖，然后我就把它推出去，真的 OK， 还很多人认可。同安风肉源自于中国福建省厦门市同安区，是当地每逢喜庆节日时必吃的一道传统名菜。相传，中国五代十国时期，后梁太祖敕封王审知为闽王时，同安的地方官员为他庆贺，大摆筵席。席间就有一道菜肴，以方形猪肉块加上板栗、虾米等等佐料，再裹上黄金，下锅焖煮。由于形似蜂王大印，因此被称为蜂肉。此后，典故连同做法流传至今。那你认为这个风肉跟这个扣肉包之间有没有任何的关系呢？我感觉上，可能南来的那些人，他们都在做劳力的，他们也希望吃肉来补充精力嘛。不过以我自己来想啊，在那个年代要吃一块肉也没这么简单，他们没有可能拿一个风肉自己一个人这样吃嘛，是，所以他可能就把它切成块，大家切。不过如果你这样的切片来做法，你再放栗子，就等于没用嘛。放虾米也散掉了嘛。所以他们就可能用腌制，所以慢慢的演变。而且最早的时候，新加坡很普遍的，讲咖喱龟，讲空巴包，那两句话就代表着今晚要去哪里？白事啊。然后后来就上餐馆，因为每个人喜欢吃嘛，没有一直等到有白事了嘛，那你怎么办？所以就是这样的，慢慢的演变，有个人的看法、个人想法了。好，那不然你先跟我们说这个要怎么去准备呢？我们用的是印尼的3层肉 ，OK， 然后我们加热水下去，给它飞水，去掉那血沫，去掉了之后，我们拿黑酱油上色，上色之后，我们用高温的油去炸，炸上来。我们洗了之后，才来切片。洗了之后，等一下，你油炸了之后，上色了之后，你还要拿来洗呀？不洗你的手很烫啊，而且会有油渍。你的洗就是过水，然后就是给它降温啊，降温。那我们来切片，切片了之后，我们再加蒜蓉、五香粉、胡椒粉，当然跑不掉就是好的酱油来腌制。那怎么才算是一个好的黑酱油呢？最重要有豆香味。酱油在新加坡最少的10多个品牌，我只能够讲说，我所用的品牌，我永远不会忘它。这样你要不要偷偷告诉他那个牌子是什么牌子？不要紧，他如果愿意跟我学习做这个扣肉来参考，我当然会跟他讲哦。他如果说我的最行，他就最行了喽。既然他的这个英雄帖都已经给你了等一下我跟你说，你就留下来，肯定，你就去他的 kitchen 然后去偷师，然后顺便看看你可不可以他就直接给你1瓶那个黑酱油。那倒不是问题，我知道不是问题了，我就知道了。OK， 还有哪一些点是比较重要的吗？你会发觉到
这盘扣肉包啊，它没有什么油腻，对不对？是我们是在把它蒸熟了之后，我们放在雪柜里面，隔了天，它的油脂全部浮在上面，你把它刮掉了之后，才弄热呈现给大家，它的油就全部没有了。好。所以在你印象当中，最有古早味的扣肉包哈，它的味道是怎么样的？它们比较甜，它的肉也切比较大片，拿起来看得到肉，那才有那个价值嘛。好，非常感谢你哦，今天呢，让我们对这2道菜呢有更深层的了解。然后现在呢，我就把我们的这个 chef 呢，他留在这里啊。好啊。然后小弟我呢，就先行告退了哈。拜拜啦，拜拜啦，拜拜啦。今天呢，我很开心的来到了樟宜机场，不过不是出国，是来寻美食。听说这里有一间餐厅啊，它就颠覆了这个扣肉的吃法，到底要怎么吃呢 Hi Brian。Hello Kevin， 来，请坐，请坐，请坐。哦，所以这个就是扣肉意大利面。对的，我从来没有看过扣肉意大利面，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哦？把这个传统的这个扣肉包颠覆成这样的一个美食呢？因为我的店本身是一个 fusion 的店嘛，然后我本身也是很喜欢吃扣肉，再加上我的主厨呢，他是客家人嘛，然后他就介绍了这个梅菜扣肉，所以他是从梅菜扣肉开始的。啊，原来那个灵感是来自梅菜扣肉，可是梅菜嘞？只有那个 broccoli 吧，梅菜。那是因为我们试吃了很多遍嘛，然后我们就打算把梅菜拿掉，放西式的菜，就好像 broccoli 还有那个 mushroom。请跟我分享一下哈，这道菜那个制作工序是怎么样的？很多步骤是在中央厨房里面做的，然后就拿过来这里。来到这里之后，我们就有那个酱汁里面是有 cinnamon、八角，然后有那个红葱、五香粉，还有我们自己配的一些酱料。其实单单你谈这些配料啊，就跟五香扣肉包的那些香料就非常的相似了。是，其实是蛮相似的。然后你就把那个酱料给倒进那个肉里头。对，然后就拿去蒸过。我发现啊，在颜色方面啊，你的这个扣肉啊的颜色蛮浅的哈，你没有用黑酱油。我们不用黑酱油。为什么呢？你跟他有仇啊？不是，我们就是要找到自己的味道嘛，所以我们就用了那个 soya sauce instead。OK。所以那个意大利面是先用水煮过，然后再加上那个五香扣肉酱汁拿去一起炒过。啊，这样的话，你的面啊就有那个浓郁的那个五香的那个味道。对。OK， 好。你的工作做完了，现在轮到我来做工了啊！一定要先尝尝这个扣肉的味道。吃起来呢，就像传统的那个扣肉的那个味道，就是非常中式的一种味道。OK， 现在面，这个面呢煮得恰到好处，没有黏糊糊的。而且它还有那么一点点的生，那个就是意大利面呢应该煮到的那个 consistency。其实你是颠覆了这个扣肉包，不过你是保留了传统五香扣肉包的那个精神，就是味道方面呢，我觉得它有那个五香那个成分，那个肉的摆盘的方式，然后把它切片，在视觉上它相似。其实，在吃法哈，真的就是肉跟 cups， 所以那个精神还保留在那边。好，很好，这个颠覆得很好。Chef， 我们现在要拜访的这个餐馆呢，是一个老字号来的，它是创立于1946年，现在已经是第2代掌门人，继续传承着传统的福建美味佳肴。是不是我要寻找的福建五香扣肉呢？当然有，不然带你来这里做什么呢？感谢感谢。老李讲哈，这个猪脚包，这个扣肉包是我们福建那个名菜。这个是叫做风猪脚。风猪脚，为什么叫做风猪脚？它精神上有问题吗？不是。
那猪脚是用猪脚的前腿，放那些八角、桂皮啊、蒜头啊、姜葱啊、冰糖，那个猪脚放下来，有时候再放水腌到那个猪脚盖住封，差不多要焖1个小时。哦，封住来焖，对不对？封住来焖啊所以就叫做封。哦，我还以为是那个封。OK， 没关系。然后这个当然就是我们的主角了。主角啊，就是扣肉包了。为什么叫做扣肉包呢？扣肉包就是那个猪肉切好了，扣在碗里。再盖上叫做扣肉包，所以就是说，在摆盘的时候呢，就要把它放在碗里头，然后倒过去，然后那个才叫做扣肉包。如果没有这样子呈现的方法呢，直接就是肉跟包的话就是空把而已。空把包。原来如此。OK， 那这个扣肉哈，要用哪一个部分的肉？就那个肚肉最好，那边有瘦有肥有2三层。是，然后就拿去撒到那个筷子插进去就可以了，拿上来然后上色，再去炸。因为炸的肉啊比较香了，而且去蒸的时候不会烂掉。所以炸好了之后，切了之后，才来上那些酱料。那个汁里头的那个用料有哪些呢？蒜头、胡椒粉、五香粉、生抽、酱油，还有那个甜酱。拌了啊，扣完了这样最难蒸了。蒸多久呢？蒸40分钟。OK， 重点是以前你爸爸有没有做这一道菜？有啊，这附近就很久就有了。OK， 那时候在新加坡你拿到的这个五香它来的直接就是五香粉了吗？还是你爸爸用了不同的？没有，就直接就是五香粉的，那弄变来的。那个杂货店里面他们都有卖的了，五香粉。所以分量自己阿嘎咯。是我喜欢用阿嘎这个字。其实我觉得很多厨师都是凭着多年累积的经验。你们要放多少用手放就知道了。OK， 在早期什么情况之下才会吃这个扣肉包呢？都是在节庆啦，像那些结婚啦，都是做那个大日子的，这大家都是最后才吃的。为什么？因为吃不完了，个打包回家嘛。所以今天你让我们也见识这个封猪脚的原因，是因为他们2个都会在宴席上面出双入对的吗？不会，因为要封猪脚就没有扣肉包了。这种那老人家比较喜欢，他做大生意啊什么，我说还是你要跟我做这个猪脚包，因为我要给人家好好看这样，都是这样的了。所以你招待的人比更加的重视他的话，你就会给他吃猪脚包，对不对？不是这样，看人家喜欢。其实我跟你讲了，一边讲的时候，我的肚子一直在叫嘞。没有吗？因为我们要先问好了嘛，对不对？把正事做完了呢，我们来享受一下那个味道。对，我听以前那个师傅讲以前的包是用那个1粒的包的，圆圆的，里面没有料的。这个就是那个一个扣了一个包就咬来吃哦，所以他们是那一整块肉，吃，对，然后拿个包这样吃啊，对。来，小二，再来2碟。然后现代人就是夹了，就是这样吃。这种一定要有那个咸甜。它的那个第一个味道真的就是黑酱油的那个香气。然后那个五香的味道一追上来的时候，突然间那些蒜头啊，那些其他的味道也来了。而且我觉得呢，那个材料你搭配得很好，哇 ！OK， 来，要疯掉了，疯出来，哇！一切下去那个皮你看，哇！我觉得它的皮很嫩我喜欢吃皮的人，真的。这个猪脚搭配上那个芋头其实整个感觉就是好像是那个扣肉搭配那个包子，同样的一个感觉。这个好吃。林老板非常感谢你呢，今天款待我们2位谢谢。重点是你现在对扣肉包有更深一层的认识了有，来啦，来，没茶了。没茶了。不同的籍贯都有自己的扣肉，就好像我们今天的主角福建五香扣肉包。那客家人也有，就是客家梅菜扣肉。那潮州呢？潮州也有自己的扣肉包，不过此包非彼包，因为它真的就是一粒包。姚老板来了，姚。OK， 你在什么情况之下呢，会想到要做这个潮州式的扣肉包呢？因为潮州食物是没有扣肉，是福建人的。不过潮州卤鸭也是出名，所以我就用潮州卤鸭的办法来做这个扣肉
啊，所以你就把他们这个两个结合在一起。结合对了，福建扣肉我也有吃，不过外面都是大大的，而且肥肥的，所以我另外设计去油给它瘦小。哇，整体来讲哈，真的是娇小玲珑。然后呢，英语有一种说法就是 bite size， 就是一口就可以吃完了。对，哦，其实我吃了你的这个扣肉包哈，它的相同之处一定有包，然后那个颜色很相似，然后有那个五香的味道。不过在口感方面呢，就有一些差异。单单这样子看呢，都是瘦肉在里头。因为你要它比较瘦，没有那么多油。对 ，OK， 那你就跟我分享一下哈，你们这个潮州式的卤法哈是怎么样的呢？你是怎么去卤这个肉的呢？很简单的五香粉、蒜头、盐、糖、酱油，就是这几种的。哎，其实听你这么一说哈，其实就跟这个福建式的这个五香扣肉，他们所用的那些配料都是一样的哦，只是煮法不一样。就是了，味道出来也不一样。你有炸过吗？没有炸过的，所以就是全部进去一个锅里头，然后这样卤多久呢？假使我们去油来讲，就是要久一点了，它的油才会跑掉嘛。那个肉煮了半个月，它的油才来捞起来，然后去不掉的油，我们就用手捏掉它的油，这样啊。你一定要把它所有的油都捏掉啊？都是要捏掉。那为什么你不要直接用瘦肉来做？不可以，瘦肉太硬。啊，好，然后你的包本身哦是怎么样包才可以露出有2个洞在后面？这个包就是你推椭圆形，然后肉放在中间，这样卷起来。为什么你的扣肉包哈一定要是这个形状，而不是圆圆一粒的包呢？因为圆圆的粒不像扣肉的。是，所以呢你也保留了那个扣肉包的那个形状在那边。明白 ，Cheers。Chef， 现在我们已经知道啊，这个扣肉包的制作工序呢是非常的繁琐，而且又耗时。对啊。不过呢，就有个老字号呢，近年来呢就用了新的设备啊，而且呢还可以减低时间。不过呢是保留了古早味。Hello， 林老板。你好。嗨。今天啊，在还没聊之前呢，我要马上吃一口，因为我看到你的这个包哦，很大哎。这是为什么呢？在外面市场买的是比较小，因为这个供应商要配合我们的肉的 size。好，在我们吃的当然了哈，你可以跟我们说一下这个扣肉包的历史呢？我们研发这个扣肉包的时候是1974年，由我的妹夫研发出这个扣肉包的那个味道。那么以前我们古早的方法就是早上是放在一个大锅里面，煮熟它。如果你要把那一锅水煮滚的话，差不多要1个小时。哇！所以我的员工要5点早上起来。那么现在我们用了蒸煮炉，第一是说你可以设时间，比如说7点开始，它就自动开电蒸。那么那个蒸炉它只要10分钟的时间就可以达到100度，所以很快很多。对。炸的过程没有办法减，还是一定要这样做。OK。那我们主要只炸那个皮，不要炸那个瘦肉，因为不然会太柴，瘦肉会太干的、硬的。那至于那个肉呢，我们以前就是用刀切，所以当时我们做这个扣肉的时候，就大概要4、5个人在帮忙切。知道我的手的时候，我就采用了切片机，所以那个就1个人在操作比较快，而且不需要有一个刀工很好的人就可以切这个肉啊。那么切好了以后呢，那么我们就把我们的这些内酱油、酱青、麻油啊这些混合在一起，然后就摆在一个碗，倒出来才会这样的形状发。那么还有就是我们蒸好了以后，我们现在是直接从那个蒸炉拿出来了以后，就放进速冻机里面，保持新鲜嘛。刚才我们这样子一吃的时候呢，其中的一个蛮香的，就是那个蒜头的那个味道嘛。你这个蒜呢，是有没有经过怎么样的一个处理的方式？我们的蒜头是有经过炒过的，我们叫做爆炒，就爆到那个蒜头变金黄色，香味出来了。所以你吃的时候才有那个蒜香味，这个是很重要。如果蒜头没有炒过，那个就没有这样香，出不了那个味吧？对，蒜蓉味。
那你这边就多了这个生菜嘛，还有那个盐水嘛。对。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搭配呢？虽然我们的肉现在做到是油而不腻了，可是还是配一点菜，尤其那个盐须啊，它的味道香啊，就吃起来不会这样腻啊。当然有些人他不放菜，就这样吃的。是有一些人是这样。好，因为我们的 chef 得还原那个古早味的这个扣肉包，那你有什么贴士要给他的吗？有哪一些东西他得注意到的呢？对，其实过程都是大家都一样，就是煮了、炸、切了，对，主要是那个配料的。我蒜头那个是说你的技巧，分量够不够？分量不够，它就没有那么香了。其他的都是配搭的东西，对不对？尤其是黑酱油最重要，五香粉当然是重要，可是就是你的分量不能超越你的那个黑酱油的那种味道。那 Robert， 你认为这个包在这个扣肉包它的重要性有多大？是蛮重要的，因为我们的肉本身就会有带一点甜，那它的包也是带一点甜，对。那么你加在里面吃的时候，你是觉得好吃，而且松软。是。尤其它这个包我们这个100年字号的包我们一向都跟它拿到今天，从他的祖父那一代开始的。所以我觉得你要有诚意，你要自己做包嘛。哦，当然可以。你待会儿给我那个人的地址，有可能他就要去那边拜师，他就要自己做。谢谢你 ，Robert， 谢谢。吴老板，你好。1890年是谁先开始创业的？我曾祖父，所以那时候就是开始卖包点了吗？有做一些包点，还有一些饼类的、饼糕类的东西。 OK， 请问在1890年的时候是不是已经有扣肉包了呢？其实那时已经有在开始制作，在中国还是在新加坡？不在新加坡，在新加坡，他已经来新加坡。OK， 所以那时候的扣肉包是长得什么样子？那个包就是普通我们所讲的，就是那个双盒包。所以那时候的双盒包的体积就是这样大而已。是的，通常我们的包就是做这个尺寸、这个大小。那我们也会应客户的要求做比这个更大的，稍微大一点大小都可以做调整的。据说在本地早期的扣肉包也被称为和包。在中国福建省漳州市诏安县有一道婚宴喜庆必吃的名点，食用时将炒好的甜馅料塞入荷叶包开口中，当地人将这种点心称为和包。和二字取自汉族民间传说之神和二仙。和二仙主婚姻和，因此和包寓意着和谐美满。那这个扣肉包是在什么场合之下就可以吃得到的？如果说你在差不多是50、60年代当时候结婚喜宴还有庙会祭拜的那种班桌，都很常出现这一道菜。到了70年代后，很多的吊商有提供那个扣肉包给那些来吊唁的这些宾客。对。那为什么这个扣肉包通常都是一个压轴来的？就是到最后才出现的，为什么呢？有些人就是在最后一道菜可能已经饱了嘛，然后有些人就是可以说那个包了他就带回去。在我所知道有这样的一种说法是这样，对。那你有没有听说过最早期的那个包来配这个扣肉的，是有点像馒头这样子的？我本身没见过，不过呢，有人跟我们说，很早期的一些老师傅有说过，那时候的是一粒圆形的包的。不然就是这样子啦。我今天呢，其实就是要把 chef 留在这里，跟你学做包子，然后要做出那个古早味的那个包。好，行。可是古早味的包，请问你啦，你的制作的工序会是怎么样的？如果说要用古时候那种发种的做法，会比较耗时啦。因为之前一天我们要准备那个发种，到了第2天呢，你要以那个发种的数量制出多少的成品，所以这是一种自然发酵，所以时间还有那控制它的温度这是都非常重要的。那如果要做那个比较有古早味的那个圆形的是不是就直接从面团那边抓一把，然后跟它搓，然后就拿去蒸炉就可以了啊？不，其实那个整个过程不是这么简单因为你从发种加面粉在搅拌的当中，其实还要等它发。
扒了以后再制作，所以过程前后最普通都要3个小时以上。哇， OK， 所以现在呢，我就会把他留在这里，跟你拜师学艺。希望你呢可以教他以最古早的方式来做出内力包，形状不需要一定很圆，因为我在想那时候的人也不会讲究到很漂亮啦，没有很漂亮啦，好 ，OK， 可以啊，可以，我就尽我所能啦。好，那我过去以来所能够还能够记忆的那些功夫呢，就是传授给你啊，谢谢。很好，很好，那你们就请吧啊，那我们就来开始了。啊，我不送了啊 ，Goodbye，再见了，拜加油 ，Goodbye，想我多点，想我多点，等一下就要见面了，拜托。我们期待已久的这一刻终于来了，现在呢，我们就要还原了这个福建五香扣肉包。OK， 先讲这个五香啊，其实我看到啊这样子呢，我就蛮开心的啊，因为你真的要自己调配出这五香嘛，然后看我是否记得哈，这个是桂皮 ，OK， 这个是八角，对，这个是花椒，对。这个是小茴香，是那个是丁香，对，所以现在呢，你就要用那个 mortar and pestle， 然后这里呢，当然就是有这个肉。我来介绍一下啊，叫做猪肉，来自印度尼西亚。OK， 哪一个部位？来，你这边呢？不要 ，don't be rude， 来讲这个 belly fat， 就是我们3层肉。OK， 这样第一样东西你要做的是什么？第一样，我要先做五香粉，我要干炒这些香料。OK， 为什么呢？这样才可以把它味给提出来。我记得啊，当我们去那个梅菜扣肉的那个店家，他不是说了吗？他不单单只有五香，现代人呐，他还有很多其他的香。对，所以今天呢，我们要还原啊，就是来到那个古早味呢，我们就纯粹简简单单的基本的五香。好了啦，很久了啦，很久没。OK， 我不错哦，真的是有到粉状哎。OK， 好，五香做好了，然接着下来呢 ？OK， 像我要加工做酱油，为什么？记得那天哦，老板说过，他说酱油呢要有豆香味，所以你就要用黄豆来做吗？我用黄豆自己腌制豆香味的酱油。哦，你要把这个酱油注入这个豆香味，对，怎么样的注入豆香味？首先呢，我会拿这个黄豆去炒，再加上酱油掺在一起，再煮多一次，然后就可以腌制好这个黄豆香味的酱油。重点是我们没有1天的时间给你，对，大概1天时间。不过呢，我没有让你这样久等啊，我已经事先预备好了1份做好了，那就在这里，你闻一闻先，有没有豆香味啊？这个闻起来就是一般的那个黑酱油的那个味道，对。不过这个呢，真的是有那个豆香味在里面的，那个黄豆的那个香气。也就是说，其实这一招我们都可以学，你知道吗？如果你们以后要用你们自己的黑酱油来煮东西啊，要给它更有香气的话，或许你们就可以花上1天的时间哈，来做这样的一个准备哈，然后你的那个黑酱油的味道呢就会更香了。Yes。OK， 好，接下来呢？接下来就是讲到蒜头，记得那天 Robert 的店给我们吃的是炒过的蒜蓉，对，他有说炒过的比较香。对啊，可是其他古早味店家老板的都是用生的，所以我说今天我们要古早味的方法，就是应该用生的来做了。好，万事俱备，只欠东风。好，我们现在马上开始。我要切肉了。好，我现在拿猪肉去焯水。好，就焯吧。你的这个蒜不用去到泥，对不对？不用，这样 OK 了，就可以了。这样 OK 了哈。哦，猪肉来了。现在你就要给它上色了，对不对？先把猪肉放在这里先。你直接把它倒进去嘛，对不对？都可以，反正都是要腌吧。Very nice。好，这样我们现在要开始油炸了。对啊，要油炸，很危险哦，你要小心哎。我知道。在那边啊，不要过来哦，我炸哦。哇。Chef 啊，你这个过油哈，你要多久啊？通常是3分钟啦，看你加的火候也是哎。好像煮炒其实他们用1分钟就够，为什么？火大。是。家用的灶炉是火候没有这么强大，通常3分钟。哇，这个美。OK， 我再把那个猪肉来清洗一下。OK。哦 ，OK。
现在我们把它切片。你还记得那些老师傅说过吗？那个肉啊，以前的应该是比较粗大。粗大，我认为啊，2只手指粗大吧，因为这一块块的跟一双筷子加了。对对对，因为以前的人就比较注重啊那个分量那个大小啊，对不对？所以要一块很扎实的一块肉在那边。喷汁，跟你们看，一刹那。OK。那现在我们就要开始腌制这个肉了嘛，对不对？你就用我的手吧，你要放什么你就放上去，我就帮你搅拌。好，我就把蒜蓉放下去，胡椒粉。哇，现在这个米酒啊，它的那个香气呢，再加上啊这个蒜头的那个香气，那个味道十足的香。OK， 现在主角了，我们的是真的就是五香，对，真的是五香。然后。现在我用了我自己加工过后的黑酱油，这个豆香味很浓厚所以现在呢，我们就要摆盘了。对，把它摆进碗里，然后去蒸它。所以皮要向下啊，朝下。OK， 我们来朝下。哎，好。OK， 要蒸多久啊？蒸啊，大概要40多分钟。啊 ，OK。现在你要做那个包。对，我要做包子。哎，那天你学到怎么样啊？哇，你懂捏那皮还比现在这个更硬10倍，搓到我肌肉回来都没有力打手。OK， 重点是你里头已经在蒸一些包子了，因为刚才我有打开来看，你现在只是要给我看你怎么做而已，对不对？赶快说，快点，就怎么样？就其实是搓成一团那个圆形后，把它放在里面蒸就可以了。啊，要叮多久这个包子？大概10到20分钟就刚刚好了啦。哇，好神奇哦！你看，这些包子都已经摆好了。现在呢，我们呢就是要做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动作。那这个扣肉包啊，我们那些老师傅他说有2个讲解了。第一个讲解呢，就是因为这些肉啊已经在酱汁里头啊焖煮了一段时间了，所以就是控把嘛，也就是扣肉。另外一个说法呢，就是那个反扣的动作，所以也叫做扣肉。对，所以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反扣的。我们做反扣。是，你要知道一样东西。什么？花了很多的时间，你扣的时候就算热你被烧到，你要忍，不能让它洒满地。不亏我念了10年的铁砂掌。哎呦，惨了，我要晕里头。OK， 来了，所以把这个放下去先。OK， 1、2、3，扣。哇，我就知道会喷的，我就知道会。哎，还好。哇，有那个 feel， 有那个 feel。我要恭喜你嘞！什么？因为颜色方面，我觉得 on point， 对不对？谢谢。那个味道呢，的确有闻到那个五香的香气。不过这是否啊，真的是最原始的那个古早味呢？坦白说，我不是很能肯定，因为呢，不同的店家都跟我们说不同的故事。有些人说一手大包啦，然后有些人说这个双荷包啦，有些呢就说呢这个肉呢要很厚一些，有些也是切到薄薄的啦。不过总的来说呢，我们就用了他们给我们的那些资讯啊，把今天的这一道菜给拼凑起来。对。那在我们还没有开始试吃的时候啊，你要不要跟我先分享一下啊？我们这一路走来啊，你有什么感想吗？我很开心。看到这道菜能呈现出来，因为它让我想到外婆，但是这道菜它那个繁复的步骤比较多，然后自己亲身体验过后，感受到以前我外婆还有一些古早味的那些做这道菜的人的辛苦，和花的心思把这道菜做得这么香。其实我一向来都觉得啊，吃是一种情感，而且是一个非常亲密的一种接触。如果你了解他的那段故事之后呢，你就会有那种莫名的感动，对不对？所以呀 ，Are you ready？ 我 ready 啊。OK， 好，我要拿这个大包子。哇，我长到这么大，我从来没有拿过一个这样大的，我一定要拔，因为那种古装戏他们拔那个馒头都是松松软软的，真的是真空真的是真空的嘛，是 OK。我觉得很好玩，就是那个手啊，就抓住整个包这样子，然后这边呢一大块肉啊，我相信以前人就是吃的那么的开心的，我觉得很自在啊，这样吃法。这样的 OK。虽然说这个肉那个五香的味道呢，的确是在那边那个肉质本身呢，我觉得
真的是煮的恰到好处。如果说我们切的比较薄的话呢，肯定呢它就会比较软、比较嫩。不过呢，因为它是属于比较厚一些的，所以吃起来呢非常的扎实。对啊。味道方面呢，它不油不腻。这个包哈，我真的要跟你们讲，这个包要做那么大个的一个包，然后呢，其实呢还蛮蓬松的，然后吃起来呢不会说很密，它吃起来还蛮松的。对，Nicholas，真的非常感谢你呢，这次呢上我们的这个节目呢，为我们呢做出这一道非常好吃的福建五香扣肉包。它是否呢被我们还原到它最初的那个味道跟那个感觉，这还是一个未知数。对啊。不过呢，我觉得我们已经把它的那个精髓跟那个精华呢给融入在这道菜里头了。所以谢谢你了，Cheers。